不是因为我写的很精彩，而是中国故事就很精彩。2014年到的中国，如果我一下飞机就觉得终于回家的感觉。我的目标是让更多的西方人去了解中国一下，因为我喜欢中国的文化，所以这是我的一个梦想来这里。潜心研究汉字50余年，收录近10万个古代中文字形，为每一个汉字寻找前世今生。9月17日，汉字叔叔工作室在南京揭牌。年逾70岁的理查德·希尔斯来自美国，是国际上最早利用现代科技手段研究汉字字源的学者之一，被亲切地称为汉字叔叔。我大概20岁的时候，我突然想到我是讲英文的，所以我想学一个外国的语言，用一个外国的语言思考世界，所以我想我要学中文。上世纪90年代，他开始利用电脑将汉字数字化，其创办的汉字字源网站收录了近10万个古代中文字形，用户遍布全球170多个国家与地区。他将汉字的象形变化制作成生动有趣的动画故事，以寓教于乐的方式讲述汉字的前世今生，用科技手段让古老的汉字活起来。现在那个电脑的技术是越来越进步的，有的软件可以识别汉字然后说话。我们学汉语跟汉字必须用现代的技术，现在有 AR 那个更强显示的技术，资源卡，然后放一个后面可以放一个象形文，原来的象形文字，前面可以放现在的简体字，然后可以用图形识别，识别那个象形文字，然后可以发出来一个 3D 空间的一个汉字的演变。2019年，理查德·希尔斯来到南京，开始将黑科技不断融入汉字字源文化研究。2020年，他获得了外国人永久居留身份证，为其安家中国、潜心研究汉字免除了后顾之忧。昨天晚上有一个女的，她说：“哦，你会讲我们的普通话？哪里是你们的普通话？是我的普通话。”汉字叔叔工作室作为南京高层次文化人才团队和文化名家引进工作的一部分，为吸引高端文化人才来南京创设工作室，破解引才难、留才难，提供了有益探索。对于母语背景是英语的人士来说，中文是一个比较困难的语言。如何让西方世界理解中文的文化语境，产生更多的文化碰撞，是一个重要问题。首先呢，就是我们要以西方的模式及视角去呈现和表达。汉字叔叔的研究视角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